男主这一晚去了便利店买一些小食和杯面，不过出来之后突然看到了一个非常不熟悉的环境，原来是自己竟然穿越到异世界了。对于长期宅在家中的他，对异世界是非常的了解，而且这里的语言跟他平时的都是一样的，虽然字就看不懂了。他去到一间水果店前面，不过他根本没有这个世界的钱，就被立即水果店老板赶走了。走出的时候他不小心跌倒在河里，明明去了异世界应该会有一点超能力或者召唤他来的人回来帮他的呀，为什么自己会这么悲哀。他还很不幸遇到了三个强盗，突然有个金发女生冲了过来，他还以为这个女生是来救他的，但他竟然就这样走了。男主被那三个强盗打，突然又来了一个银发少女，金次真的是来救他了，他叫了他们停手，很简单就赶走了那三个强盗。之后男主晕倒了，银发女生一直照顾他直到他醒来。原来银发少女是因为自己的徽章被偷了才追来的，不过后来发现是刚才经过的金发女生，但是太善良的银发少女看到男主有困难就出手帮了他，看住这个这么漂亮的少女，而且自己也记得小偷的样子，所以他就想帮助银发少女，不过银发少女太过嘴硬了，就用一日一善的理由来帮他。他们大家自我介绍，知道了对方的名字，途中银发少女又因为自己的善良心，明明自己也非常感激，但看到有个小朋友迷路了，还是出手帮他找回妈妈。原来银发少女是半精灵，生存了很多年，但样子还是少女，不过这里的人不知为何都很讨厌她。大家别忘了订阅按赞和留言了，下集继续。